大家好，这里是乐游中国，现在是农历29的下午。这是南京开市客超市的入口，深吸一口气，你就能感受到寒冷空气中飘散着年货的香味，还混杂着些许火锅底料和水果的气息。在这个特殊的时间点，超市里人流不息，你能看到购物车碰撞的声音此起彼伏，每个人的表情都显着即将到来的新年的复杂心情。推车入场的那一刻啊，我仿佛步入一个缩小版的人间百态展览馆。家电区是我观察的第一站，这片区域的灯光特别妙，各式各样的电器啊，在灯光下闪烁着诱人的光泽。特别是新款的电视，超大的屏幕循环播放着促销广告，画面上的那个喜庆氛围和顾客表情鲜明对比着。看的人多，买的人少。往年这个时候啊，家电区肯定是人头攒动，很多人在添置新的电视，换家里的家电。今年明显是不同的，顾客看的时间是久，但是很少有人真正的买。你看那些每个东西面前总是停留不少人，大家都跟我一样认真仔细地研究着参数说明。今年还有国补，但是下单的却真的不多，因为我们的眼神总是不自觉地飘向价格标签。这些跟我一样在徘徊的身影吧，无声诉说着这一年的经济压力。对吧？我就想找你来玩的。零食区的景象就要快乐很多了，这里货架比人还高，上面摆满着五颜六色的包装。我印象深刻的还是购物分层吧，年轻的人大多就直奔进口零食区，他们的购物车里面塞满了外文包装的巧克力饼干。中年人就是在国产的区域里面徘徊，看的更多是性价比的产品。老年人就是在看传统的糕点，他们会仔细的比较价格，而且更偏爱本土的品牌。有趣的是啊，即使在经济压力下，零食区依旧保持着很多人很活跃。这也是水果软糖。也许人们在压力面前更愿意选择这要种买这个吗？美味的零食的小确幸带来的慰藉吧。多少条？搞得越看。姐妹那种不也是？
燕麦巧克力吃吗？那个看花钱的。你要吃东西吗？你在排队吃东西吗？薯条吃吗？这个礼盒要不要？你看。醒狮礼盒，送人挺好看的。到谁家我还带给人家了。车厘子2.5公斤的189。生鲜区啊，是整个超市最能体现消费分化的地方。这里面顾客构成极其丰富，有跟我一样的上班族，匆匆忙忙过来扫个货；家庭主妇嘛，就仔细的对比食材；老年人就慢悠悠的在特价区看着。
蔬菜区啊，大家都仔细在挑，总是想用最合理的价格买到最新鲜的食材。每个人都小心翼翼地在挑着，生怕错过了最新鲜的菜，却又不得不考虑预算的限制。已经快要过年了，要花钱的地方很多。水果区的情况则很特别，进口水果摆放着精美的礼盒，车厘子啊、牛油果啊，包装精美，价格不菲。还好今年的车厘子价格算是降了吧，应该是进口的多，买的人却不少。买的人少，说错了。国产水果面前的人更多一点吧。今年送礼和家用的主要选择，因为又大份又便宜，车厘子再便宜也得100多，其他的可能几十块就不行了。这种悄然的改变啊，反映了大家对本土水果的认可，当然更多的是折射出大家消费观念的变化。肉类柜台最意味深长吧，大家都关注着这个每个产品的价格。有些人说变贵了，其实我仔细看了一下，看的是黑猪肉，黑猪肉的价格一直都不便宜。进口牛肉就格外的冷清，几乎没什么人买，因为今年的进口牛肉比国产牛肉贵太多了。菜市场的牛肉便宜得多。现在就是国产猪肉、鸡肉人还挺多的，因为他们价格更便宜吧。这个东西是承载着每个家庭对新年的期待与焦虑的，因为每个人都要买一些这个肉回去的吧，中国人餐桌必备的。日化区往年总是人满为患，大家都想过年的时候添点护肤品。今年明显不同，明显就是日常区域比较热闹，大家买的都是洗衣液、纸巾、生活必需品。你看看他们柜子里面，日化摆的很多，但是大家的购物车里却很少。应该是在经济承压的当下，大家正在重新定义必需品，把家里那些在网上特价买的各种各样的好商品都重新用起来了。
服装区应该是每年最受欢迎的区域。新衣服象征新气象吧，因为中国人新年要穿新衣。但是顾客这边的购物行为却有明显改变，大家选的都是基础款式，过去可能都会选那种红红火火，现在大家选的是基础款式，价格适中。特别在儿童区啊，大家选的更理性了，看的更多可能是实用性，而不是品牌的。母婴区，对，这里的消费应该最能抵抗经济寒冬了。但你仔细观察，仍能看到细微的变化。年轻的父母啊，他在婴儿用品的前面驻足时间变长了，对比商品的频率更高。虽然他们最终还是会买下必要的商品，但是更谨慎了。这让我想到啊，在任何经济环境下，对下一代的投资永远是最后被压缩的支出。不是，我在想要不要来一会儿晚上吃。还有好多各种各样的寿司。妈，门子他妈从那公里的，然后人家开车。怎么啦？还有烤肉吃啥的？还要不要黄油面包呢？找不着我。不能反正是。要不啊？那我不知道。来拿栗子，拿金沙，然后一份青卡，来，小心哦！这个仙草丸子，珍珠奶茶，仙草丸子，好吃的呀。
个专购产品啊，只要21.5块，性价比比较高的鲜牛奶啊。3.6个奶蛋白，120毫升原塑料盖，只要21.5块，51.5了啊。这个是吗？这个呢？我想拐过弯来。要不要？差不多还要买别的吗？你说你自己看。结账区啊，是我观察的最后一站，这也是最能体现民生百态的地方。收银台前排着长队，每个人的购物车都装得很满，但仔细看你就会发现，购物车的构成跟往年大不相同，更多的是生活必需品，减少了非必需品的消费。有趣的是，在等待结账的队伍中，人们都有意无意地打量别人的购物车，仿佛是在寻找某种认同或者参照。收银员的工作也能很说明问题，他们不停地在帮助顾客在付款环节，用信用卡、支付宝、微信，这个大家更多的是在用支付宝和微信，而不是用信用卡，这也反映出大家对信贷更加谨慎吧。也有一些顾客会觉得某个商品贵了，就把它随手丢在这个购物台的旁边。这个应该是大家对消费也更加谨慎。买完单离开的时候，回头望一眼这个熙熙攘攘的超市，外面傍晚的灯光已经亮起了，每个人的身影都拉得很长。站在车流不息的停车场，看着大家把一袋一袋的年货搬上汽车，我突然意识到，这何尝不是一个人的缩影？它展示了在经济压力下，普通人怎么调整生活方式，如何在坚持过好日子和量入为出之间寻找平衡。或许这种适应于调整本身，就是我们这个社会最可贵的韧性。明天新年的钟声即将敲响，但人们依旧在为生活奔波。尽管购物车里的商品可能不如往年奢华，但那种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和对来年的期待，依旧在每个人心中熊熊燃烧。这或许是中国人过年的真谛。不管外部环境如何变化，我们始终相信，只要付出努力，生活就会慢慢的变好的。好吧，谢谢大家，下次见，拜拜。